神秘深山之中惊现12生肖石刻，这些雕像生动传神，仔细观察又觉得怪怪的，但怪在哪里又说不出来，网友直呼看不懂。我们现在是来到了宣汉县场西镇百平村的大山里面，大家可以看到这周围的环境是绿树成林，这后面呢还有一片白杨，那些神秘的石刻雕像就隐藏在我身后的这一片玉米地里面。那为什么要在这里雕刻如此多的神秘雕像？又是什么时候雕刻的呢？那接下来就请大家跟随我们的镜头到里面去一探究竟。宣汉县场西镇百平村曾是原中国工农红军第33军政治部所在地，至今这里还保存着许多战斗遗址，红军的英勇故事在当地广为流传，红色文化丰富，而且当地具有独特的丹霞地貌。基于这样的特色，2018年的时候，这里开始打造中国红寨旅游项目。这些孤零零躺在玉米地里的12生肖等石刻，就是当时雕刻的。这些石刻就地取材，直接在地里的巨石上雕刻而成，包含12生肖、五子送福、乌龟等。前几年呢，这里还经常会来一些游客，但是不知道是什么原因现在这个地方已经完全荒废了。那么轰轰烈烈的中国红寨项目，为何现在是一片玉米地，完全荒废了呢？2019年4月，中国红寨项目建设被叫停。公开资料显示，在未办理土地征用手续的情况下，非法占用耕地打造旅游项目，是中国红寨荒废的原因。如今，这些石刻雕像除了偶尔供人拍照以外，只能静静地躺在玉米地里，等待风化或者掩埋。或许1000年之后，突然被人发现，成为又一个未解之谜。